テナにこのクロスを必ず届けるのだ。分かった。アテナのクロスは確かに俺たちが預かった。あなたの思いとともに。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宅宅玩具开箱，我是邪哥今天呢，我继续给大家带来万代出品的圣衣神话 EX 系列的玩具这次呢是我们的天马座星矢，然后他以穿着最终的天马圣衣登场。这次呢，万代终于想起来给他们 EX 化一下了太难得了，也是等了很久。也希望我们后面4位小强赶快 EX 化，你的最终圣衣套就可以集齐了我们废话不多说，我们直接来看看。大家可以看到我们星矢这款盒子呢，感觉比黄金他们更鲜艳一点更亮一些。后面是它一个出拳的一个 pose， 然后后面呢是流星拳，然后配上翅膀，然后还是一个雅典娜的圣衣小象然后代理版的中文贴标在这儿，然后这是它的最终圣衣的圣衣形态。整体的盒子就是这样子我们来开开看看。我们打开看一看，它的盒子很薄没有黄金那么厚但里面好像还是有3层它的说明书，很薄的3层，它的翅膀胸甲、手型这些，手型还挺多的还有面雕，然后圣衣的支架，这是圣衣的地台，这边就是我们星矢的本体了，然后雅典娜的圣衣，它的大部分圣衣都在这儿好，里面的漆束我也全部打开了，我们先来简单看一看它的束体这方面，然后大家可以看到肉形手还是取消掉了直接给了我们这一个装盔甲的一个握拳手，然后面雕方面刻画，感觉比新生的时候帅气很多更加老练了一些。然后星矢的一些特别标记在大臂这有一个绷带，然后束体，大腿根这里好像有一点点的软有一点点松，看掉下去了。它的左大腿刚刚有点掉右边好像还 OK， 就左边有一点点，希望不会影响然后整体就是这样。然后再看看它这是给了一个小特点吧，算是雅典娜那个小圣衣，做的还是 OK 的这好像塑料的，不是很重然后呢，这边配了大翅膀也是可以装在身上的，可以还原它飞越超次元去极乐世界的一个造型然后分别给了1、2、3、4对手型这些是握圣衣的那个手型，然后虎爪，一些本流星拳的姿势，然后这个是戴头罩时候的一个头冠，分别是2种呐喊的脸一个斜视，一个正常，一个咬牙和一个微笑。但可能要配上头发这样看上去感觉其实还好，我觉得刻画还是不错的。然后就是一个很大的圣衣架了，加上一个地台就这些，我们来拼装起来看看。好，我们最终星矢的这款天马圣衣的圣衣形态很快就拼完了，我已经拼差不多了。讲一讲的就是它这个裙甲这个腰带它这个滑扣是有点深的，你按进去之后呢，就是要把它往下面压一压，让它这滑扣滑到底再算安装牢实，然后再把这个边边这个翘起来这个角呢搬进去再把腿装上就 OK 了。然后它的背甲在下面背扣在下头，感觉很奇怪。还有就是注意一下它的这个这怎么说呢？圣衣的衣领
有点松松的，装的时候呢就是注意一点哈，慢慢来，不要太急，先把胸甲装上去之后，然后慢慢的再装这个衣领这块啊，其他就没什么好说的。还有就是脖子这块呢是他的右手的手臂甲，尾巴这块呢是他的左手的手臂甲啊，不要装错了啊，他的左右手两边的手臂甲是不一样的，所以说这几点是需要注意的。好，我们就把它来拼起来。哎，这可能是翅膀太大了啊，有点挡住。我们先把它的头给装上去。头饰呢也是很简单，但是头饰不是很紧。然后就是对，就是这个旁边这个小羽饰啊会掉，所以就说慢慢来。玩这一类玩具是需要一点点耐心的，其实。好，然后这个时候再把它全部组装起来，这样我们的再把翅膀调整一下，调整一个展开的姿势。之后呢，把地台放过来啊，然后两个后蹄给它安进去。就完成了。好了，这就是我们天马圣衣的最终形态啊。看整体还原还是很不错，虽然在动画中并没有出现过它的圣衣形态长什么样子，可是还是很不错啊。然后很有气势，大家也看到它这个马前蹄抬起来啊，感觉是要奔腾时候的一个前兆，非常的帅哈。然后呢，有一点点遗憾的就是它在圣衣部件上呢，很多这种塑料的裸露部件啊，没有办法做到全部包裹嘛。但毕竟是青铜啊，不像黄金那么重，也可以理解啊。整体呢，我觉得还是很不错的了，已经比上最新生的那套圣衣呢强很多啊。不知道大家喜不喜欢？好，我们来准备拆一下，看看人形形态的展示。好了，我把它圣衣从圣衣形态上扒下来了啊。同时，我也给我们的宿敌穿了一身这个红色的衣服啊，紧身衣啊，这样子穿起圣衣来呢，感觉更还原动画那种感觉吧。毕竟他们不像黄金圣斗士包裹那么大，他们可以看到点衣服在外面的，所以我觉得这样子应该看上去会更舒服一点。然后书体那些塑料啊，这些不会显示太明显啊。我试一下这种效果，给大家展示一下啊。然后它小腿这个小羽毛这呢是塑料的，所以不要弄断了啊。然后如果卡的不是很严实，可能还是需要用铁脚的固定。然后这个衣服是那个什么，新生新使的衣服，新生新使那个，然后新生的呢又比这个最终的新使的矮了好像1厘米，所以我刚刚才穿的时候费了点劲儿啊，有一点点短，看下面这里短了一小截，但是有铁脚在，所以影响不大。然后你像这个书体它没有什么腹甲这一类的，所以到时候腹部这些全都是它书体原本的这个样子，所以看上去有点不美观。我们给它穿上这套衣服呢，感觉显示出来就更还原原作啊，更像原作里行驶的样子。好的，这铁脚安装还是很顺啊，很轻松。然后是它的裙甲依旧是如此，滑扣式的。然后后面小洞，它这个衣服做的就是后面这些洞啊、背扣这些都给你准备好了的，所以不会怕啊。只有膝盖甲呢没有洞，所以说安装的时候得自己找地方。把衣服掰开一点，不要挤压着的，不然的话到时候滑扣滑不进去啊。
感觉需要挤压一下才能安装滑扣啊。哦，好，因为被绷了一会，大穿了衣服之后被绷住了，但至少这样子安上去感觉会很紧，不会松松垮垮的。然后是它的胸甲，这套圣衣呢，现在价格还是很 OK 的啊。某宝上已经现在它这个领子得先把头拔下来，然后它这个长一点的这个是前面的啊，然后这一块呢是它前面的，看来真的是因为穿了衣服，在这个安装度上呢有了一点点轻微的影响啊，所以得用点劲儿了。好了，终于是把这个安上去了，赶快把背扣给安上，给它固定起来，不然这个微波一直晃了。你看后面安上，前面又掉了。但还好，至少有一边固定上了，另外一边就相对好装一点。好了，这应该是彻底好了。好，我们再把行驶的头给它装回来。好的。然后这是我们的左臂甲，左臂甲是有2个尖刺的啊，大家不要装错了。然后，最终的这套圣衣呢，因雅典娜的血而复活，最终也可以变化成神圣衣。这个设定呢，好像史航一开始就知道了似的，怪怪的。可是又没有交代。而且复活他们这个圣衣呢，雅典娜的血只用一点点啊，就可以复活一整套。雅典娜的血还是很宝贵啊，值钱的东西就是不一样。好的，拼装还是很顺利，没有什么，怎么回事？等一下，是不是这衣服挡住了？哦，稍微等我一下，我要调整一下，这衣服有点挡住。好，现在好了。刚刚衣服呢有一点点夹在这个棍棍上面了啊，所以说在这张 C 型扣装的时候呢，就多了一节，所以它没有办法安进去。好的，最后再把它的前面的发冠给取下来。哇，这么紧！早知道刚刚应该取头的时候应该就弄下来了。好，怎么还掉了一节？然后它这个前面发冠，让我研究一下。好了，我看懂了。它发冠呢就从这里绕了一下啊，你们不要硬塞，硬塞就会断掉。从这里给它绕进来。好了，绕进来之后，再给它前额安上就 OK 了，然后再给它替换上去。好的，好，那我们的最终新史就组装完毕啦。你看大家看一下，穿上衣服之后没有那些束体的裸露，那种裸露在外面，感觉是不是看上去更舒服一点呢？好，这是我们的新生新史组装完毕。好啦，我们的最终新史呢就组装完成了啊，大家感觉怎么样呢？我给他穿上这身衣服之后，看上去是不是感觉更舒服一点啊？没有束体的那种露到外面的那种感觉，看上去更舒服啊，更清澈。只是它后面这个开头有一点点大啊，所以背部看上去有一点点不美观。整体还算好。然后因为穿上了衣服，拼装的过程呢，在腿部有衣服的这些地方呢，稍稍的加厚了、加紧了一点点，其他就没有什么了。不过这是自己弄的嘛，
整体来说我还是很喜欢这款的。然后我们的最终呢，比新生呢又高出了一点点啊，感觉更加成熟了一些。我们的新石啊，大家看看，整体还是很棒的啊。涙よりも優しい歌を悲しみよりそのぬくもりを我们今天这款最终的青铜圣衣的新史呢，所有展示呢基本就到这里了啊。整体表现还是非常不错的。然后这个衣服呢是我自己买的哈，不是玩具里面送的，所以大家不要误会了啊。还有就是大家在把玩它的时候呢，注意一点，新史这个圣衣呢其实非常容易氧化的啊。然后你玩的时候手上指纹啊、手汗这些都很容易对它造成影响，所以保养这些大家要注意一下。我刚刚把玩那会儿哈，圣衣上全是指纹，擦都擦不净啊，所以要注意保养一保养啊。也期待我们后面几款的最终的吴小强啊，赶快问世。好，我是鞋哥，希望你们大家喜欢我的视频，我们下期视频再见，拜拜。